听众朋友们好，我是廖启智，今天很高兴来到这里跟你们见面，你们好吗？好，谢谢，谢谢，我掌声鼓励一下廖启智。再来，还有我们的 Hill。 大家好，我是罗中谦，谢谢。今天好热。你是还可以，还可以吗？因为他们看到这个海报上面是这样，他们是觉得应该来是这样哦。对，但是是这样的。真的，我刚刚其实抛砖引玉，抛砖引玉，就是你希望你有样学样，就是这样。他只是做样子而已，没有做，没关系。OK 了，那当然呢，这一次来到新加坡真的是非常的特别，因为在这里是特别的要给我们宣传一下我们新加坡 TV 的 CHK 香港台吗？对不对？那当然呢，新加坡的朋友比较少有机会可以看到这个原汁原味广东话，说广东话的这个剧集还有电影，所以这次有这个机会，相信不只是我们各位朋友兴奋，你们三位应该也是非常的兴奋的，对不对？很兴奋。看不出吗？你看他真的兴奋起来了。所以我知道在这个12月15号呢，将会首播的也就是这个火速救兵。其实我刚才在这个预告里面有看到啊，也就是蜘蛛啊在里面呢扮演的是消防员呢。对，可以给大家讲一下这一部剧集。我在这里演一个消防员，通常那些消防员是救火，是的，拿着手电但是我这次演出是不一样的，对，不一样，我是坍塌的抢救队。OK， 你是一个抢救队。来一年，3年前吧，香港有。